爆米花要放炮了啊！注意！ 这怎么开呀？我来吧，本总。好。哎，那不错，早点快点课。为什么我女儿身上青一块紫一块的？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管着吗？走！我已经爱上了其他妖妹，我们分手吧！渣男。我是男的，你是女的，有什么区别？
人和谁去喝酒了？和同事啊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暧昧的照片？美嘉，下次还有这样的视频记得叫我啊！这你妈了，哎，小妹妹。晨光不如梦一场。安阳站住，东极是我的。胡说，东极是我的。差不多了。晨光不如梦一场。满足。晨光不如梦一场。我耳鸣了。爆米花要放炮了啊！注意！哎，你快出去，我要做饭了。哎，老婆，有什么想买的呀？随便。